要跟大家介绍这一款 B Pair 的附录品。它这个附录品，它这一次是推出一个限定版的一个复刻组合，因为它在之前的时候其实是有个别推出，然后它个别推出的时候是一个铁板，然后另外一个的话是一个烽火台。那它这一次的话是把它做成一个组合。那它这个大小的话，就是宽的部分是8.5，然后长的部分是13公分，然后它的重量的话是270克。刚开箱的时候，这上面有上一层防锈油，因为它是以铁制的，所以这一款的话，等一下我们要用开锅的方式把防锈油洗掉，然后食用油再涂上去一层，然后再把它空烧。然后开锅的话，准备道具就是瓦斯，然后铁板，然后还有一个叉子。这个叉子是怎么用的呢？就是等一下你放在这边，如果很烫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它放在这里。这样才可以把铁板拿起来。烧完之后，它会变色，然后它会慢慢的变成黑面。它是铁质的，那铁质的话，如果之后你要清洗或者是碰到水，它可能会有锈化的可能。那它有生锈的话，其实你再吃进肚子里的话，对人的身体都是不好的。所以这时候你的开锅流程真的要耐心的把它做完。再来，我们可以看到这组合呢，就是迷你烽火台，大小有多迷你，就是宽度的部分是7.5，高的部分是8公分，它组合起来会是三角形的状态。然后在这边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对应的孔，探床，就是要把它放在这边有一个可以扣的地方。那这炭床蛮重要，就是除了可以垫着可能木炭之类的话，其实它为什么会做这个孔呢？它是帮助空气流通，然后你这样的火才会有燃烧的一些氧气在里面。测试完之后清洗干净，我黑面的部分一样就是蛮光滑的。然后在你清洗完之后，要立即就是用干布，然后去做擦干的动作。那因为我已经有上很多次的油，所以它现在表面的话，基本上就是非常非常的光亮，会有不粘锅的效果。烽火台的部分就是烧完之后不锈钢会呈现变色的状态，其实这个都是很正常的。我觉得效果还不错的是它没有变形的状况。然后我们来组装看看是不是还是正常可以去做组装。组装完成之后可以看到型真的完全没有变。玩票性质的话，或者是刚入门想要玩玩看烽火台，就是可以试试看。然后我非常建议烽火台的下方一定要放一个铁板，因为你可以看到它的型很小了，所以你的木材一定会掉落到外面。建议这一款可以放一个酒精盘或者是酒精炉在里面，它是做三角形的。那也就是说，有一些酒精炉它是做圆形的，圆形的放上去之后，它因为这边那个角度设限，要用特定的一个形状或者是符合它这个大小才能放进去。